Hello，小朋友们好，又是 Teacher 阿曼的主题课时间哦。哇，小朋友你看，我们这个星期来到了哪里？对了，是海边。哇，还记得我们这个月主题课是什么吗？对，交通工具。上2个星期老师都教你们是陆地上的交通工具，对不对？还有们还自己坐车子，对吗？然后呢，我们来到海边了，就是要讲哪里的交通工具啊？对了，老师今天要介绍呢，水上交通工具哦。哇，看起来很好玩，对不对？好，小朋友，我们要准备开始上课喽。一开始呢，小朋友，老师要给你们看一个短片哦，是说船的起源哦。船的起源，你见过哪些船呢？公园池塘中的脚踏船，还是海洋里的航空母舰？那么你知道船是怎么来的吗？在没有船的远古时期，人们会在腰上系着葫芦或者皮囊，利用它们的浮力来渡水，类似于现在的救生圈。这些工具被称为腰舟。聪明的古人还观察到树枝可以漂浮在水面，就收集了树枝绑在一起，人乘坐在上面，这就是筏。但古人在使用腰舟和筏的时候会被水弄湿，如果将粗壮的树干掏空一部分，人坐在里面可以很好的避免被水弄湿，这就是独木舟。它的发明代表着历史上真正意义的船出现了。中国是最早制造独木舟的国家之一。根据现在的考古推断，早在8000多年前的人类就已经使用独木舟了，这比黄帝生活的时期还早了3000多年。独木舟的大小受到树干粗细的影响，很难造成较大的船。随着技术发展，当人们可以加工木材后，木板船逐渐出现了。它是由多块木板拼接而成的。中国古老的象形文字甲骨文中用舟代指船，这个字代表着船是由多块横向和纵向的构件组成的。木板船在历史上的使用时间最长。18世纪后，随着工业革命的爆发，蒸汽动力技术以及钢铁制造技术的快速发展，船才逐渐演变成现在我们看到的样子。好，小朋友看了刚刚影片后啊，你们就大概的了解船的起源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接下来呢，老师要跟你们更详细的介绍水上交通工具的演化哦。在刚刚影片中啊，我们就知道一开始啊，人们是用这个来移动的，对不对？在水上移动，这个叫什么？还记得吗？对，叫筏。当它用木做的时候，我们叫木筏。然后有一些地方是用竹子做的，我们叫竹筏哦。好，筏了之后出现的是什么呢？对，是舟。像这种我们叫独木舟 （canoe）。OK，独木舟，你看老师为什么你这个独木舟跟刚刚我看的不一样？不是说用木头挖一个洞然后在里面吗？这是我们现代人用的独木舟哦，因为我们发明了塑料，所以呢，这些独木舟都是用塑料做的。像啊，刚刚过去不久的端午节啊，有一些地方啊，每一年都会举办一个独木舟的比赛哦。是像这样的。这个比赛呢，我们不叫划龙舟比赛，他们就比赛看谁划得最快，然后第一名到的就赢了哦，很酷，对不对？好，舟出现了之后呢，人们突然间发现呢，当我在舟上面啊插上一根棍子，然后绑上一块布，当风吹的时候，它就会移动的非常非常非常的快速。于是呢，就出现了帆船 （sailboat）。可是呢，如果只有一片帆呢，并不能满足于人们，他们想要让这个帆船移动得更快，于是呢，出现了像这样，你们有没有发现这个帆啊，越来越多，越来越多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船也越来越大。
像这种呢，我们不可以叫 boat 了。在英文啊，小个的船啊，我们叫 boat；当大的船呢，我们叫 ship。这个时候我们要叫它 sailing ship 帆船。虽然在中文我们都一样叫帆船。好，这个帆船啊，还是不能满足于人类，他们呢想要更快速，于是怎么样呢？哦，出现了这样的船。哇，小朋友，这个船的帆多不多呀？好多啊！而且这种呢，这种船啊，我们不叫 sailing ship 了，我们要把它叫成 creeper ship，而且叫非简式帆船。这种帆船移动的非常非常快，而且这类型的帆船啊，人们用了很长很长一段时间，一直到呢工业革命的时代哦。什么是工业革命啊？工业革命呢，就是人们啊开始发明了机器，像之前的汽车老师就有介绍，有一个叫瓦特的人，他发明了蒸汽汽车。于是呢，人们就想啊，把那个蒸汽呢利用在船上面哦，于是就出现了像这样，这个呢我们把它叫做 steamboat 蒸汽船。你看蒸汽船的时候呢，已经没有看到帆了，可是呢，他把帆呢换成什么呢？你看它中间这个地方有一个黑黑的地方，我们叫烟囱。它呢是利用呢船用煤炭烧的时候，它会产生蒸汽，然后呢它就会排出很多很多的烟。这个烟囱呢就是用来排那个烟的。可是这个小小的蒸汽船呢，哦，还是不能满足人类。他们想要呢装更多的货物，载更多的人，然后于是呢就出现了像这样的。我们叫蒸汽式轮船。于是这个世界上呢，就开始出现一种船，我们把它叫做轮船 （cruise ship），游轮或者是轮船哦。OK，然后呢，现在一直到现在啊，你看出现了这个呢是世界上啊最大的游轮哦。它有一个很帅气的名字，叫海洋绿洲号。它可以载5000以上的人哦，是不是很酷呢？这个呢，就是水上交通工具的演化哦。好，小朋友，接下来呢，老师要介绍其他各种各样的水上交通工具哦。我们看第一个。哦，小朋友，你们有没有做过这个？有些小朋友去过刁曼岛，对不对？去刁曼岛的时候是要坐这个船，这个船呢，我们叫 ferry 渡轮。渡轮啊，就是类似水上的公共巴士，它呢主要是载送近距离的海运哦，比如说载人啊，或者是载一些货物啊，给我们近距离的海域。因为如果走很远的话呢，就是刚刚那个轮船，就是载比较远的。然后呢，接下来，哦，这是什么呢？这个呢，我们叫 speedboat 快艇，就是呢，刚刚我们那个舟啊，小舟、小船的，它呢把它装上这个摩托，你看后面呢有一个机器，对不对？这个是用汽油发动的，我们叫发动机，装上去了之后，它就会移动的非常的快速，然后呢，我们就叫它 speedboat。然后呢，接下来老师要介绍这个。哦，很帅，对不对？这个呢，有点像公公婆婆还是爸爸的摩托车，对不对？这个呢，我们就叫它水上摩托，是一个非常非常方便的交通工具哦。当我们进行一些海上救援的时候啊，这个 jet ski 呢，非常非常的有用哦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有没有发现刚刚老师介绍的都是在水上的交通工具？这个呢，应该是唯一的水下的交通工具哦。接下来的课呢，老师会介绍它。这个呢，我们把它叫做潜水艇 （submarine）。星期四的课呢，老师会介绍潜水艇为什么是可以在水下运作的呢？它是怎么潜下去的呢？好，小朋友期待星期四的课哦。好，小朋友，今天的影片呢会比较长，因为呢这是2天的影片。你如果觉得累了呢，你可以在这边结束，然后明天继续看。因为呢接下来呢，老师要你们呢自己做自己的帆船哦。
好，如果你想要今天做的话呢，你可以继续看下去，请你呢去准备这些材料。OK， 你准备颜色笔，然后你要蜡笔也可以，木颜色也可以。然后呢，半张 A4 纸，然后呢，一支竹筷，然后一块海绵。海绵呢不用太大块，你们大概你们的手掌大小就可以了，或者是呢妈妈洗碗的那个尺寸就刚刚好，妈妈洗碗的海绵那个大小。然后呢，一把剪刀 ，OK， 这些都准备好了之后呢，再请你额外准备一盆水。像老师这个呢，是你们 Material Box 的尺寸。如果你想要更大的盆呢，就更好玩哦。你可以准备更大的水呢，不需要装太多，大概呢1/3或一半就可以了。OK， 好，准备这些材料呢，你就可以看老师的影片呢，跟我一起做自己的帆船哦。OK， 小朋友，你们都准备好材料了吗 ？OK， 跟老师一起点一点哦。颜色笔有没有？有了。OK，good。然后呢，剪刀有吗？有。海绵有吗？有。然后竹筷子有吗？最近爸比妈妈应该都是一直都打包，对吗？老师相信你们的家一定会有这个竹筷哦。OK， 然后呢，最后一个半张 A4 纸 ，OK， 老师尽量选小朋友尽量选全白的哦，因为等一下你们可以在上面呢设计你们自己的船 ，OK， 然后呢，老师要请你接下来呢把你的这个白色纸拿出来，然后呢其他东西放旁边 ，OK， 要干嘛呢？现在老师要教你们呢用最简单的方法来折一个很漂亮的三角形哦 ，OK， 首先呢，请你把这个纸呢半张 A4 纸对折。对折了，然后呢，再把它打横，再折多一次哦。OK， 它是变像这样子，小小个的，长长的，对不对 ？OK， 然后呢，老师要请你呢拿出这边，你看这边是有2个打开的一个地方，不要用这边，用这边。这边干嘛呢？我要你从这个线这个点点到这个点点开始折上去哦，像这样。这个像折飞机这样，这个头要尖尖的，然后呢，这个头尾巴呢要到这边弯 ，OK， 像这样子，你有看它一个很像折飞机这样，对不对？你看它就变成一个小小的三角形，有没有看到？哦，然后呢，接下来干嘛呢？接下来呢，老师要请你呢拿剪刀剪这一条线，这一条线哦，就是你折的这一条线，有看到吗 ？OK， 这一条 ，OK。我们开始剪。OK， 剪完了，这个可以对掉了。OK， 然后呢，你看这个小小的三角形呢，轻易把它打开来，就会发生很神奇的事情哦。叮叮，这是一个很美很美的三角形呢。OK， 然后呢，小朋友，接下来呢，老师要做一件事哦，我要你再把它对折多一次。然后呢，去拿一个铅笔或颜色笔，要干嘛呢？我要你准备你的手指去比住 1 1，OK？ 如果你手太小了，你可以比 2，OK？ 老师的手比较大，所以要比 1 了怎么样？我放住这边1根手指的距离，然后呢，在这里画一个短短的线 ，OK？ 然后呢，下面也一样，我距离1根手指，然后呢，这边一样画一个短短的线 ，OK？ 然后呢，在这个短短的线要干嘛呢？请你拿出剪刀 ，OK？ 剪刀在这边剪短短的，这样剪一下就好了，不要剪太多 ，OK？ 这边也是，因为这个头很短、很小的位置，所以不能这样大大力剪，咔嚓，哦，你的三角形就不美了。我们只要剪一点点就好了 ，OK？ 然后呢，请你把它打开来。打开了，你就会发现呢，这里有一条线，有看到吗？这里有一条线，然后呢，这边呢也有一条线，有看到吗 ？OK， 然后呢，就可以请你呢，在这个三角形上面呢，尽情的画画 ，OK？ 为了节省时间呢，老师已经画好一个了，噔噔，
看我可以做我自己的，你看写 Teacher 阿曼的，然后我画花花云朵，然后前面后面喜欢黄色，所以我就涂黄色，前后都要哦，后面我就画云，然后爱心爱心 ，OK， 然后 OK 画好了之后呢 ，OK， 小朋友可以在这里按暂停，然后你们开始画啊 ，OK， 画了之后呢要干嘛呢？画了之后呢 ，OK， 请你拿出你的竹块 ，OK， 竹块。哦，你把它有名字呢，这个呢在外面，在后面 ，OK。另外后面呢没有名字要干嘛？我们要开始做我们的帆船的帆哦。我要你从下面开始，刚刚我们是有开洞了，还记得吗？你开的这个洞，从下面呢把筷子轻轻的穿进去，你看有没有穿上来了？然后得冲上去了，上面是还有一个，对不对？然后呢一样把它穿进去了。可是呢，是平平的吗？帆船，你要把它放成有弧度的，把它推小一点，像这样。嘿，还有没有弯弯的？要弯弯的哦。OK， 弯弯的之后呢，好，我们这个帆呢就完成了。然后接下来呢，要请你拿出你的海绵。你看，妈咪可能给你很大片的，不用太大片 ，OK， 小小片的就好了。然后呢，请你在这个中间呢，如果你很难预算的话呢，你在中间，在你要呢这一个位置中间位置呢，你可以涂个圈或者是打叉叉 ，OK。然后呢，你就可以在这边用剪刀或者请妈妈帮忙剪一个，剪两个，剪一个打叉，它中间就会像这样。有没有看到一个打叉 ？OK， 剪了之后呢，你要把这个帆。把它大力的穿进去，你最好呢，小朋友建议你呢 ，OK， 可以穿到后面看得到这个，不然你的帆不平衡 ，OK， 你穿到后面了，可以请爸爸妈妈帮忙 ，OK， 好了之后呢，噔噔，我们的帆船呢就完成了 ，OK， 漂亮吗？我觉得很漂亮哦。然后呢，老师是有叫你们准备你们的水呀、一盆水，对不对？OK， 你看老师的水来了 ，OK， 老师的水来了，然后呢，请你把你的帆船放在水上面，就会发现一件事情，它会沉下去吗？噔噔，哦，它没有沉下去哦，它浮在水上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你看，你可以帆船要用什么移动？老师刚刚有解释，对不对？哦，请你开始准备用你的嘴巴。哎呦，老师的风太大了，这个帆船倒掉了。OK， 你可以呢 ，OK， 轻轻的吹，或者用手扇，你就翻那个船呢，就会跟着你想要去的方向哦。OK， OK， 好，小朋友，今天我们的实验呢就到这里咯。你可以拍影片或者是拍照片发给老师看，你的船有没有成功的航行哦。OK， 好，我们今天的实验到这里咯。